乡亲啊，继续过来看，又搁发生公车来弄死着行人的意外。台北信义区昨暝7点外，一台公车是驶离的信义路4段的公车的专用道，弄到一个过大路的男子，当下都无呼吸心跳了。公车司机讲，当时对方汹汹冲出来，实在袂赴达挡啊，才全甲弄落。家属赶到派出所，讲死者已经20年无甲厝内底联络了，想袂到20年后接到的是死亡的消息。公车才拄要倒外边，熊熊有一个人冲出来，司机完全袂赴反应，嘣一声就直接弄起哩，行人强弄到头壳，当场失去性命真相。环境赶到车祸地点，破水来清理，现场嘛有封锁线，惊险的画面，互看到的民众惊一跳。准备搭车的时候就遇到有人撞生人，我是看到人已经倒，全身都血，好恐怖。事发就伫昨暗时7点外，台北市大安区信义路，当时公车驾驶驶伫专用道，姓吴的查甫人无行斑马线，直接过车路，上病了后也是宣告不治。姓刘的驾驶讲，当时形容看到行人冲出来，袂赴反应，才会发生意外。公车驾驶经过酒测值为0，没有公共危险的情势。昨天是有因为下雨影响视线吗？还是就是他突然跑出来，是不是？事发了后，司机无愿意加讲，心情真悲伤。不过最近公车的车祸直直传出来，前几天啊，伫台中嘛才拄发生公车弄到妈妈，佮有婴仔造成2个人死亡的悲剧。北市公运处嘛讲，按算要伫114年，甲3500台公车全部弄到先进驾驶辅助系统，要来避免因为视线死结果发生意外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